都说特斯拉的音响啊，拳打柏林之声，脚踢哈曼卡顿。可音响再好啊，调不对也白搭。作为资深音质控，我用3年时间摸索出了一套调音秘籍。今天啊，就手把手的教会你如何让特斯拉的音响秒变私人音乐厅。首先第一步啊，音频基础设置呢，开音乐界面啊，找到音频设置，你会看到以下5个选项：超低音调到加 3.0。超低音够劲儿又不震车门的黄金比例，让鼓点更有力量感。低音部分呢，调到加 2.0， 低音太多容易闷，调到加 2.0 呢，让音乐层次更丰富。中音部分呢，调到负 3.5， 适当减少中音，瞬间提升清晰度。流行乐和轻音乐表现优佳。高音部分呢，调到加 4.0， 高音增强让人声更突出，还能有效掩盖一些胎噪和风噪。第二步，声音平衡调节。如果你经常独自开车听歌，让平衡稍微往前移，让驾驶席变成 VIP 席位。如果经常是多人同行，那就保持默认均衡模式吧，让每一个座位都有优质听感。第三步呢，音效模式设置。音效模式建议调为自动，特斯拉会根据曲风智能优化。如果你是个 DIY 玩家也可以手动微调，比如选择听音乐，加强低音，感受派对级轰炸；选择听民谣，突出人声，像歌手坐在副驾驶为你独唱。第四步音源选择。音响再好音源太差也白搭。推荐使用无损音质的平台，比如Apple Music 或QQ 音乐，随便一首 Hotel California， 立马带你穿越到现场演出。调整完音响参数再找一段你喜欢的音乐试听，相信我，感受到的音效会让你惊叹。不调不知道，特斯拉的音响原来能这么强。我是施力，关注我，带你解锁更多特斯拉隐藏技能，让你的爱车越开越带劲儿。